2013年以组合出道的易烊千玺还是一个害羞的小男孩，什么事都站在靠后的地方，有一种见到生人有点畏惧的样子。现如今的易烊千玺从一个柔柔弱弱的小男孩已经变成了一个独当一面的男子汉了，脸上一副自信满满的表情，让所有人看到了他的努力和进步。人越红就会越受人关注，有细心的粉丝就发现了千玺之前晒出在滑雪场的自拍照，细心的网友就发现了从头盔上反光看到了千玺的屏幕又碎了，还有在机场时赶飞机的千玺手机拿的手机也是碎的。每次千玺拿的手机为什么都是碎屏？是胖虎太抠门不给千玺换吗？这几张图片就告诉了我们的答案，这个熊孩子手机竟然放在门的扶手上，充电时还悬空吊着手机。然而这都不是事实的真相，有粉丝说经常在机场遇见过千玺，实际上他用的是一种特殊的锁屏壁纸，而这种壁纸一触碰到就成碎屏的状态，想想也是醉了。